压了。就是我们不能怼，一怼中间就挤压了，我们就。您好，给你们送一点鸡蛋过来，放在门口了啊。我们又是蔬菜，又是蛋，所以非常的紧张，所以我们把今天基本上团里的人都召集过来了。再次感谢大家，辛苦了。有16户，但是再加的有12个，大家都比较齐心协力，非常非常好，大家都比较团结。到5点钟开始，晚上到12点，或者是到半夜凌晨2、3点钟都有，不确定时间。小区共有2500余人，在这次疫情中涌现了许多志愿者，大家齐心协力共抗疫情，非常感谢他们的付出。希望我们守望相助，共抗疫情，共度难关。